早上好啊！今天不给你们拍琼琼起床了，给你们看看隆隆起床也是很有仪式感的。怎么说，我们也是一个精致的小公主呀。刚说完你精致，一旦开饭你就……好啦，这狗粮好香啊！每一块都有冻干透肉夹心和细的营养颗粒，搭配这么均衡，怪不得隆隆爱吃。这形状来灵感了，那给你吧，小馋鬼。我准备做一个三角形的大狗窝，量一下尺寸。根据我多年的经验，需要一个半径60的半圆，还有直径60的正圆。趁它不注意，把它剪下来，再掏它的心，还有戳它的狒狒。做好坚固的支架，把它们仨拼一下，看狗窝的形状出来了吧？唉，要不是因为隆隆太胖了，不然你们俩还能挤挤。看出来了吗？刚刚打的孔就是为了现在能穿绳缝合，不多，也就用了3600秒吧。基础狗窝就做好了，别着急，还要给你弄个空调呢。风扇往里吹，冷气往狗窝里排，怎么样？很凉快吧？你说像这样吹着空调陪妈妈在阳台画画，是不是很幸福呢？